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平民百姓，现在为大家要测试的是那个邪魔史莱姆要练技满的测试。虽然说我这边还有几只，这个是 G7、G8 还有 G8， 我没有讲脏话，哎，的那个史莱姆，但是我们现在因为我怕说这次测试会有问题，所以我留下来这几次，我就故意先把它吃到等级10。好，我们现在来测试啊，是可以选择两种方式的，一种就是计时吃，另外是计时之后会变计十二，然后计十二再吃，再去吃。可是因为我现在要测试的方式是这样的吃法，我们来测试看 bug 有没有修正掉。计时，三只吃下去，我们预计是计15。开始测试，稀有卡片，没错，我按下去了。紧张的时刻来到，超绝强化非常好，但是跟那没关系。哦，有点刺激哦。计多少？计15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我们测试成功，啊哈哈！不过没有双子，这个账号是没有双子的，所以纯粹是测好玩的。好啊，以上测试给大家分享看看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